我扶着你。好好好，哎，对，下，好，这个小孩子爬上去下不来了。过年了，家里来了很多亲戚，下了小面想出又不敢出。哎呀，走了，出去嘛，不要害怕，人家不跟你玩啊，乖乖。哎呦，人家害怕。S 走道谨慎得很，声音太大了，吓出飞机耳了。敌在明方，我在暗方，处在这儿处了很久，观察他们跳熟人了。现在是身上长了8个耳朵，看谁的谨慎。哎呀，跑得真快！哎呦，家里来亲戚啦！哦，那你上不去，好不好？回你房间。就是这么上去下不来了。本面男居男神啊！